到节目现场，那么今天讨论度很高的话题就是这个蓝伟提离岛建设条例嘛，那当然担心的可能就是有这个中资的问题。那今天卓荣泰也说了，说要可以请以国家安全为优先。不过刚刚呢，其实陈委员也提到了就是离岛的一些施工的难处啦，那么魏明佑你怎么看呢？我觉得中国跟台湾有各自的体制，所以相关的法规也不太一样。那当然你可以说，哎，为什么金门大桥啦，或者是这个引水啦，啊，你可以用专案处理。我觉得就用专案处理，因为陆委会他才有办法去协助，然后跟沟通。可是因为陈雪生委员这个提案，当然共同提案人其中一个在我们现场，就是陈玉珍委员，他特别去强调人员、技术、机具、材料准备，然后机具材料是最大的问题，因为他一直在强调一件事情，就是人力不足。因为基本上打开看钢嘛，然后缺工缺料，对，然后原料的问题嘛，然后这个机械的问题嘛，可是因为比较受到讨论的是71条的条文，这个草案里面特别去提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促进政府公共工程效率，没错，对，然后让中方可以来参与采购等等之机具技术操作等等。把他们的优势要把它采购到金门马祖，用离岛条例去做这建设条例去做，当然就会引发社会非常多的讨论。第一个事情，第一个事情是什么呢？大家就会一定去回想到一带一路的时候，就会想到说，哎啊，不多，不是才发生很多国家让中国建设之后，欠下了庞大的债务呢？那如果他不照我们的法规执行的时候，我们奈他何？因为我们在法律上是没有互通的啊。第二件事情是，过去到现在为止，我们是用专案处理。既然用专案处理，就相关监督的法规，如果你让他可以投标大名大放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的法规能不能限制到他们？这都是要讨论的议题啦，所以我认为说，这个离岛建设条例的修法，当然引发了非常多的争论。那包括说，你看我们现在要修一个北竿机场，350亿，北竿机场的雷达位置或者是战略位置，如果让他们参与的时候，我们在战略上会不会有国安疑虑？第二件事情，如果说我们现在要修南北竿大桥，用这样的法而不是用专案，要350亿到500亿，那这两个建设加起来总共多少？700亿。依照中国在国际一带一路都类似 BOT 的方式，我可以给你经营，咱北竿机场有可能给他经营？不可能嘛。所以现在最大的问题，大家的疑虑都很简单，一带一路对习近平来说是失败的，可是如果我们的建设让它建设下去，就会产生非常多的问题。好，你说缺工，我记得去年选举的时候，侯友宜在台上一度的就骂说，民进党政府要引进印度劳工。哦，我永远记得这个新闻，可是那是假新闻。所以引进劳工这个问题，在人力资源上怎么样的配置，要专案处理或机具要专案处理，我就要受这个陆委会的监督，因为这样我们才有办法站在我们的利益上跟中国谈判嘛。今天没有，我大名大放，我修改之后，我七字一条修改之后，哎，中国的厂商会使来标啊，啊标标的，啊也相关的后续的这个保养啊、养护等等的问题，哎啊不要让干起，咱无法甲处理呢。对啊，这个在中国也发生很多。那你说人力资源，中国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什么？工人过剩啊。因为中美贸易壁垒之后，贸易战之后，很多的厂商都离开中国，你都要帮你引进来台湾。哎，对，台美关系会不会产生影响？这个也是需要讨论的问题啊。所以你可以看到说，当然修法修很多啦，你各位看到这一次我不知道几条会过，但是要不要复委这件事情，我就要很深刻的去讨论是为什么？这一定要有社会共识。因为他们不止七之一条，他其中也提到17条、18条、19条的一些草案的修正。那这些修正，我觉得有很多需要讨论的地方。那修正的内容要怎么样去重新诠释？我也认为说立法院有很重要的攻防，但是依照目前来看呢，国民党立委都有意见了，
这个法案应该很难通过。那陈委员，你怎么看？现在好像自家的，首先不是，国民党立委没有反对。来，首先这个那个，您刚这个很好，来，这个今天过的，今天没有过的，没有复委的人哈，被退回去的是退回程序委员会了，就是17条之一，就刚这讲哈。第八个这个有过，这个是有关陆生的，就是不要限制陆生的那个名额，但有副委不等于是会通过，这副委就是会讨论，副委会讨论。然后这个是另外一件，这另外一件跟大陆比较没有关系的，是当地的土地的问题的解决。那刚刚您说的哈，我觉得说，先等一下讨论这个。您刚刚讲说哦，如果大陆来做什么来做的话，就会有什么到时候感觉浪杠啦，或是后面的履约啦，后面如果没做好，你怎么跟他追索？这个不管是哪一个地区国家的公司来做，都有可能有这样的问题。那应该做也是我们现在政府有在做，就是说你会有什么押标金、履约保证金，后来有什么保固金，这些都会有。任何一个不管哪个地区的厂都有可能发生这样的事情。好，你要去哪里找？不是，我觉得你刚才跟你前面的论述是有落差的，因为你前面的论述是说绝对保证它的技术安全的问题，可是我讲的是建设好的保固是有问题的时候，你说啊，因为全世界都会发生，这个不符合逻辑啊。技术好没有问题，我对技术这个没有问题。我说他们的普遍工程技术，就是它的设备比较多啦，这个是毫无疑问的啦，这个真的毫无疑问。大陆的这些传机设备一定比台湾多，这个毫无疑问。我说的是说，任何一家厂商，不管他来自哪个地区，他都有可能跟你浪杠，这个是百分之百。那要做的是后面怎么样把这些制度弄好，这个现在也有本来就有制度，不管是哪一个地方，我们说他们的这个东西来可以节省我们成本，上是帮助我们国家啊，帮助我们节省成本。那接着那样说，这个立法事实上大家可能不能理解，这个立法说给一个法源。这个法院不是说以后每个案子你都要照这样去招标，政府在招标的时候，他要采用我们说采用什么标？最有利标，那是招标的高价标，开国际标或者是开什么标都是可以的。招标还是由采购机关来决定。比如说你们觉得说机场，我觉得大桥就比较没好，比如说机场就比较机敏，你招标的时候你可以说我限制什么地方的不能来标嘛，你可以在里头做限制嘛，所以这个只是给一个法源依据。就是说我刚说的法院就是说不会说哦，有的厂商得标了，有的厂商会说哦，因为我有能力有关系，我可以去叫中央政府通过说我可以使用哪里的传奇设备比较便宜，他就可以事先说哎，我可以通过一些法令的东西，就不一定是可或不可，他觉得他有把握，他可以就拿。那委员，那你们自家的委员怎么看？这个跟你今天对原本设定的讲法是有落差的，没有一样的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两个都去标。好，那我去标，我觉得你觉得你的关系，因为傅昆萁也说那个花东三法要用国际标，大家就会担心说中资的疑虑。你的关系比较好，你觉得你标的时候，因为你跟绿营关系啊，你标的时候你知道传机设备大陆的相对便宜嘛，那这个新加坡相对可能贵，或不知道，或者台湾根本就是没有。那我们两个会标，你关系好，你知道你过后你可以突破这个，那我还不一定突破了这个，你就标，你就担心，你不放，你就不担心就去标了，你就会标到，我就根本没有标，因为没有这些设备，台湾可能租一个船要2000万，你可能大陆可能是假设1500万，那所以这个是给法院说这样做。至于哪个案子要这样标，这是招标机关他当时候去做的事情，所以我觉得大家的思考点可能不一样，是在这里了。出发点有点不同。那说这个人来说，这个传机设备人哦，说人事实上并不是指的是劳工，劳工还要在劳动部的法令。说人是说操作机械，那些机械要专门人在操作。陈雪生有说缺工的问题啊，对，我觉得这个缺工的问题大家要讨论，到底是要用中国劳工还是什么劳工？因为如果依照这个法源讲的缺工，应该就是这个法源。他讲是讲，您可以看到，他这钱机械设备及操作能力嘛，这个我关系比较好或怎么样？的确，我跟陈义正委员的关系特别，为什么特别呢？陈义正委员的叔叔啊，以前的金门县长叫陈水寨，陈水寨啊是阿伯是吧？那关系更密切。陈水寨是我在政战学校受训的时候。他是我们的训导员，什么叫训导员？训导员就专门政治思想，这个政治教育专门负责这个的，所以我非常记得他讲，当年他跟我们怎么讲？他共产党啊，好话说尽，坏事做尽，当面说好话，背后下毒手啊，这个政治挂帅不达目的，不择手段。这就是当初你的阿伯告诉我的，所以今天我觉得说，今天你所考量的那些很对，没错。我们从工程啊，从人力，出发点不一样，从财务来看，
都有道理，嗯，但是说实在，放在国家的天平上面，大家觉得说这个道理比起国家的安全来讲，说实在，这个都太轻了。我们不能因小而失大。今天说实在，金马民众的权益我们要顾及，但说实在，我们还有2000多万啊，台澎的民众的安全，这关系到我们的生命财产，我们子孙后代的安全。我们不能为了一时的一地的有关的财务问题、工程问题冒这个险。今天这个问题为什么会引起很多的物议的原因就在这里。我们觉得说不能为这样子打开四扇门，让台湾冒这样的风险。因为今天连民众党都他都表示说不请嘛，这个，那白银不请怎么办呢？那你们要怎么跟他们合作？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现在民众党啊，他们今天也说不同意嘛。是啊，那当然说这样子，并不是蓝银不挺，而是说因为民众没有支撑，我们想说如果这样的话，就先再来跟他们讨论一下，也许也是不够理解。那这个就是说，你看您刚刚说的是有道理，但是就是说如果我们不这样做。假设我们不这样做了哈，那可能的话就是说一个案子，比如说啊南北干大小，他现在预算假设是300，他说350嘛，对，那可能因为离岛成本更高，所以变成500亿、500亿啊、700亿啊，那政府可能就要花更多成本了。所以出发点还是希望帮政府节省这个公帑。那如果政府觉得不可行，那就花更多钱。那更多钱的时候，也许他要排入建设里头的可能性就降低了。哦，您了解是吧？就你要350亿跟要700亿、要1000亿，这个当然政府排顺序会排不一样，因为对地区的发展建设就会有影响。可能一个是站在委员站在地方发展建设的角度出发啦。不过我们其他来宾是思考就是国安的这个部分嘛。如果国安没有顾好的话，就担心有可能会有这个中资跑进来，那我们的一些相关的资讯是不是就因此会被窃走呢？这也是一个考量之一。